小度，小度。在呢，在呢。种下希望就会收获。您抽烟吗？抽啊，一天2包。那您喝酒吗？哈，一天2瓶。哎呦，那没人管您啊！管我的大夫都死了。哎呦，哪项运动是什么？其实我不太喜欢运动。你喜欢的人喜欢什么运动呢？其实我没有喜欢的人。那他不喜欢运动。